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佩奇，欢迎来到轩宇爱玩亲子游戏。今天我给小朋友们带来了好多积木玩具，来跟小朋友们分享哦。小朋友，你们喜欢拼装积木吗？拼装积木可以激发我们的想象力，提高动手动脑能力，让我们变得越来越聪明哦。我们今天先来玩这款积木吧。我们要拼装一辆工程车、挖掘车。这款积木玩具适合6岁以上儿童玩哦。为什么6岁以下儿童不适合呢？因为玩具内含小零件。我们现在就把积木给拿出来。还有说明书呢。首先，我们来把积木按照颜色分类，等会我们找零件的时候好找一点。有黑色、白色、灰色、绿色，还有一个红色。我们现在开始拼吧。
还有4个轮子，我们就拼好喽。工程挖掘机拼装成功，我们来玩一玩这辆挖掘车。挖掘车出去工作喽！美丽的城市建设离不开工程车哦，工程车的本领可大了。玩自己拼装好的玩具，特别的有成就感哦，感觉自己特别的棒。小朋友，我们今天的拼装积木游戏就玩到这里啦，拜拜！如果小朋友想看我们更多更好玩的视频，不要忘了订阅我哟。